好，我叫格格，还珠格格的格格。我是一名留华研究生，我很高兴能够利用我的华语赴中国人民大学攻读会计专业硕士。校园环境、宿舍住宿以及国际好友，还有国际认可的教育，这都是我小时候的梦想。华语现在是我一生的财富，学到的东西就是自己的，别人拿不走。通过这次视频，我想跟大家分享是什么3样东西让我喜欢上华语，还有我想感谢的那3组人。在我小的时候，父母就把我送到了友谊学校学习华语，这是我华语学习之旅的开始。我从小就喜欢方块字，因为有的汉字非常形象，这让我感觉到华语不再是别人嘴里说的那么难。另外，《还珠格格》这部电视剧让我深深地爱上了华语，它的剧情、服饰、演员们的帅气和美貌深深地吸引了我。我喜欢模仿《还珠格格》的动作和台词，久而久之，我的汉语水平有了明显的进步。学习华语的过程不是一帆风顺的，这旅途有笑容，也有泪水。这里我想与大家分享我在学习华语时出现的一些笑话。当我第1年到中国读书的时候，我们班男生对我说：“我们似曾相识，你的脸是大众脸。”当时我是面带笑容聊天的，听到这个大众脸这个词，我顿时生气了，因为这个词我从来没听说过，我以为他说我大肿脸。我憋不住了，直接跟那个男生说：“你会不会说话？怎么能形容一个女生大肿脸？”然后心想，何况这个女生确实脸大。我认为读书和旅游都是对自己一个非常重要的投资，因为你可以从2者中开拓你的眼界，学习到很多新的知识。蒙古有句俗话说得非常好 "Hifte bos hoste"， 大概的意思就是说，多一门语言，多一个世界。正是因为学了华语，我有机会留学，接受国际认可的教育。我喜欢用中文读个人发展类书籍，很多国外的好书籍没有译成蒙文版，但是基本可以找到中文版的，所以华语为我创造了很大的图书馆，让我浸在其中。我喜欢背包旅游，基本可以说是穷游。学会了华语，我能看到更多的旅游攻略，使用更多的旅游软件。而且由于我参加过世界汉语桥比赛，因此我在各国都有讲华语的好朋友。他们有时候邀请我到他们的国家旅游，有时我们会相聚在其他国家，留下我们的足迹和美丽的回忆。在此，我要特别的感谢我的好友林家豪，谢谢你，我的爱好因华语而精彩。华语给我的生活带来了我认为最珍贵的人们，他们是我的国际好友们，还有我最爱的台湾爸比。我认为我是这个世界上最幸福的女儿，因为我有2个爸爸。我觉得天涯海角，只要是有缘分在，就能相遇。我爸比在2015年的时候第一次带团到蒙古，我当时是当的导游，就这样我们就认识了。在之后的几年里，我们经常联系。在我2017年本科毕业的时候，他给我举办了毕业旅行。那是一个很难忘的旅行，因为在那一次旅行，我第一次叫我的爸比。一开始我只是想给他一个女儿的爱，但是随着时间，我们之间的感情越来越深。现在我从不觉得他是我的一个干爸，而是我觉得他跟我亲爸一样，在我心目中永远是第一。他的心很伟大，因为他能够对一个陌生的孩子，一个外国的女孩，
付出伟大的爱，无私的爱。通过这个视频，我想告诉我的爸比，我爱你，爸比。